2022年7月15日，千字湖命名仪式在韩国孔子学堂体验基地举办。千字湖原为韩国孔子学堂体验基地一河度假村内的一方湖水。2022年7月14日，为庆祝中韩建交30周年，韩国孔子文化中心和在韩同胞文人协会的老师们共同写下了千字文。将其密封于潭中，并沉入湖底，因此得名千字湖。写的还是这个湖体啊。当天首先举行了命名千字湖的告游仪式。孔子文化中心在孔子学堂体验基地举办千字湖揭幕仪式，参加人员韩国孔子文化中心全体会员和在韩同胞文人协会成员特此告游。好，我们今天进行的仪式呢是千字潭入千字湖仪式。大家可以看我前面的这个千字潭啊，是孔子学堂在2022年7月14号，我们孔子学堂全体会员和在韩同胞文人协会还有三江论坛的代表们一起呢写了千字文，现在呢密封在这个坛里，大家可以看一下，是孔子学堂，然后里面呢密封了这个千字文，我们马上呢要传递这个千字文呢入我们前面的千字湖，大家可以一起跟我们一起来分享这个历史时刻。接着各位老师们亲手传递了封有千字文内容的孔子学堂封坛。最后交到韩国孔子文化中心朴红英总裁的手中，朴红英总裁划着小舟来到湖水中央。亲自将封坛沉入水中。位于韩国江原道洪川郡南面龙水里的千字湖，于2022年7月15日正式得名。